你能想象得到牛和马杂交能生出什么牛马吗？印度这位小伙一直对马和牛能不能交配抱有极高的兴趣，他究竟做了什么呢？点个赞，咱们一起来了解一下。牛这种动物在印度的地位是非常高的。我们都知道印度是信奉很多宗教的国家，他们的神主是梵天、毗湿奴和湿婆，而牛在印度教的神话传说里是湿婆的坐骑。于是三哥就觉得牛也是神的使者，吃牛就是对神的不敬，会变得不幸。而这位印度小伙竟然要对牛做这种实验，起初他也是只敢想想，但是强大的求知欲不断的折磨着小伙。于是这天，他终于冒着被批斗的风险行动了。小伙觉得如果能让牛和马成功交配，那么他一定可以载入史册。只不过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小伙牵来了一头颜值颇高并且处于发情期的母牛，并将其拴在树上。过了一会，他又牵来一匹雄壮威武的种马。静待片刻后，他发现公马看都没看一眼母牛，难不成是他在场，牛和马无法进入状态吗？于是他又走远了一些，并且藏匿在树后，可结果还是一样，实验也因此以失败告终。由此可见，公马和母牛并不能进行杂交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他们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咱们接着往下看，为什么公马和母牛擦不出爱情的火花呢？想要跨物种杂交是需要满足一些条件的。从外表来看，牛的体格一般都是比较庞大的，相当于5个成年人加起来的重量，而马虽然个头不低，但和牛相比还是单薄了一些，两者看起来不好亲热。另一方面，动物在相互交配的时候，通常会闻彼此的气味，比如对方的尿液，不对味两者也不会搞事情。当然了，这些都是外在条件，决定牛马能否产生后代的还得看生殖隔离，就像是插板和充电器一样，两者之间早就已经制定好了匹配对方的接口。而母牛和公马之间不兼容，即使人为辅助也不会有结果的。最后就是看染色体的数量了。有些动物在通过以上种种关卡后，最终会败在无法孕育后代上。比如黄牛和水牛都是牛，但是两者之间却生不下后代，就是因为染色的数量差距太大。据了解，黄牛有60条染色体，而水牛只有48条，所以它们无法繁育后代。再来看马，它虽然有64条，但还要和黄牛的基因排序相同才能配对。这也是为什么公马和母牛无法结合了，即便是两者违背自然定律，结合了也不会产生后代。那么为什么马和驴就能产下后代呢？咱们接着往下看，为什么驴和马能在一起，还能产下骡子？马和驴在种类上属于同一科目下的动物，两者的基因是非常相似的，可以说它们本身就是近亲，所以它们是可以交配的。虽然两者染色体数量不同，马有64对，驴的有62对，但是它们却能通过配对形成一组新的染色体，从而造出一只骡子。事实上，早在春秋时期，骡子这种串串就出现了。不过这不能怪人，只能怪马和驴，它们之间看对了眼就生了骡子。这也打开了人类对于物种相互能杂交的认知。当时上层人士都对骡子比较新鲜，一时之间也让他们的社会地位变得很高，常被当宠物饲养。但你不知道的是，骡子也有分类，像是公驴和母马生出来的骡子被叫做马骡，这种品种遗传了马类家族，高大威猛的体型，但叫声却是跟驴一样，性格也比较执拗。像是母驴和公马搞事情生下的骡子叫做驴骡，虽然颜值没有遗传到马家族的高大，但是驴骡的奔跑速度却很快，它不仅吃得少，耐力以及力气都很强悍，所以很适合干一些农活。当然了，对于物种之间的杂交，作为人类，我们还是要怀着一颗敬畏之心，不要过于大胆盲目的尝试，让不同物种杂交，否则有可能给生物圈带来可怕的未知灾难。在此我们也不得不感叹造物主的神奇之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点赞3连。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积极留言评论。